位早上好，家人们，我是克劳斯。昨晚上简直是经历了大风大浪。昨晚上我住的地方刮大风、下雨、闪电，半夜起来一车把我车移到我的帐篷前，防止我的帐篷被风给刮走。起来了好几次，一直没睡着，在后半夜的时候睡着。给大家看一下幸存后的帐篷吧，这就是我幸存后的帐篷。很感谢我这个10多块的帐篷没有被风给刮走。这个地钉还挺好，地钉也还在，看到吗？这个地钉还在，地钉也起作用。还好没被风给刮走，要被风给刮走，半夜就没家了，简直了。西澳的天气真的太恶劣了，西澳就以这种方式迎接我，半夜没什么幺蛾子，都挺好的。现在是早上7点钟，睡起来准备上路。嗨，家人们，我是克劳斯。今天是我从塔斯到霍巴特的第5天，我刚开完路，现在离 Perth 大概还有4-5个小时的路程吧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的露营点。我今天的露营点是选在一个湖边，这是一个湖，但因为现在是夏季的原因，很干旱，湖水都已经快没了。我就是选了一个湖边的露营点，这是我帐篷。现在快日落了，我给大家快速的看一下周边的环境，然后要烧水做饭，这是周边的环境。这是我车，还有几户人家也在露营。这是一个免费的露营点，感觉挺好的。我没有苍蝇，这就是我赖以生存的小家了。昨晚一直刮大风，没睡好，希望今天有个好梦。现在快要日落了，我赶快的收拾一下，煮饭，做完饭我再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一天的旅程。好啦，咱们待会儿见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克劳斯。吃完饭洗漱完，给大家总结一下克劳斯第5天的行程吧。我现在离 Perth 大概是2.5个小时，也就是说我如果继续开的话，今天晚上能到 Perth， 但是我在 Perth 还没找好住宿，所以说暂时在湖边睡一晚吧，小结一下吧。第5天也挺累，连续开了7个多小时，油价慢慢的开始往下跌了。最近一次加油是2块，我觉得还蛮便宜的，不知道我越往 Perth 走会不会越便宜。给大家分享一个 oversize 的车，西澳这边会有很多建筑车、大型卡车，它上面装的一些机械啊，或者说是房子什么的，那就会占道。开车的时候，如果有 oversize 的车要和你经过的时候，它前面会有一辆面包车，头顶上写着的是 oversize， 告诉你会有超大号的车要和你一起 share 一个道。头几次我遇到 oversize 的话，我觉得还行，就不会占太多道，我就正常开。但今天突然有一辆车很大很大，它有2辆车在开路，第一辆是一个面包车，第2辆车是警车，我就觉得有必要吗？2辆车来提醒我，有一个奇怪的动作，这个警车它开到中间来了，我以为这个警车是分心了，怎么会开到中间来了呢？后来我发现后面的那个 oversize 的车很大很大很大，几乎要把2个车道都占满了。那个警车是提醒我让我开到应急车道上面去，然后我就马上开到了应急车道，这样有惊无险的通过了。如果我没减速或怎样的话，其实也挺危险的，给大家提个醒吧。如果你开西澳这条高速路的话，大家都小心这个 oversize 的车。西澳这边小镇的物价都非常贵，比如说 IGA 商品的话，大多数它和 Woolworths 的商品都一样，但是价格的话比 Woolworths 要贵，大概是1.5倍到2倍的样子。去加油站的时候，忽然发现了在加油站其实可以洗澡的，但是是付费洗澡。大家如果在开长途的时候，不妨试一下在加油站洗澡。今天的露营点我觉得挺满意的，因为我也有很多人在露营。第一要务就是安全，露营点有信号，但只有 Telstra 的4G， 沃达丰的3G 信号它是假的，因为我连不上网络的。Telstra 还是行的，有信号就可以。计划一下明天的行程，明天先去朋友家吧，寄存一下行李。记忆深刻的，我昨晚上的露营的时候，电闪雷鸣，再加下雨，这个帐篷快被吹走了，但是还好没有被吹走。打地钉挺结实，半夜起来挪车，把车挪到我的帐篷正面，我以防我的帐篷被吹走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在 Perth 附近的话没有风，很正常的一个露营状态，挺好的。在南澳和 Perth 这个中间的话，天就会非常热，越离 Perth 越近的话，我觉得温度就越来越低了，宜居的一个状态。接下来我该怎么生活？我是老公就一头雾水，发现其实开这一路就只有开车的时候是最简单的，之后的东西都好复杂。从一个灵光蛋开始生活，从头开始，充满了未知，预示着也是新的开始吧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大家开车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晒。你看我现在带成2个色儿。
在塔州把自己捂得严严实实的，过冬天把自己的皮肤捂得很白，开车开了5天晒回来了，还是原来那个黑色，挺喜欢自己变黑的。晒归晒，但是你不要晒伤了，因为晒伤的话会脱皮，很疼的。大家开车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晒，到了加油站一定要记得去补充水，每个加油站它会有接水的地方，你去接点水给自己之后的做饭啊用都可以。开车的话一定要专心开车，路上小心不要超速。希望之后慢慢好起来吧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在这里了，再见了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果你喜欢柯老师的视频的话，记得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，咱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，再见了您嘞。